带大家看看生活在农村父母身边的一天到底有多幸福。院长，哎，都在家赶集去，孩子今一回来去把点粥总有给他们吃啊。好，带着你啊。好，来上车。不对不对，暗号不对。来，公主请上车。不对不对，公主请上车。暗号不对，我不上车。挂着了，给我挂着啊，这个快上。有挂着不错啊。啊。你那些油干什么？是。那些油啊，他什么油丸子吃？关键是你几年了？3天。3天了，我吃我他的会油丸子。你要盒发一盒啊，哪儿烫好他想来哪儿咱也不烫不了。这么一盒，可是中油是对的也是。哎呀，吃不够的中油，但是在东北没吃味儿。过年的时候啥都给他蒸，这个吃不上。望着高高的天，走了长长的路，忘了回头看。那好油，上面洗点花椒叶干。不搁花椒叶不出味儿哈。好，放2个把子。对呀，上家来了吗？我还愿意走呢，我不怕麻烦，我愿意走。你说刚才掐着玩手机了？我俺家都是吃，孩子们在家都是吃，孩子也高兴，咱也高兴。你也想吃？约不住。我鼻子不好使。太丰盛了，赶年。还是普通凉粉。我在上面再把它压冰上啊。我走。不会蒸，你找我给他蒸。爸爸，你吃块尝尝，我待会给你尝。怎么样？不对，小家伙来，来这个那就。我溜完了。哦哟，中油。一摊的。哎呀，小家伙。哎呦，咱吃了再蘸了下干啊。是不是？行。有时候都得崩来了。有啥？有啥？真好吃。咱这个放。这是啥？有啥的？你手软的放这个吧。毛灰头上了。抓着吃吧，没法办。对。这个脑包比炒面省劲的哈，炒面好吃不是？这个有点肥而不腻，太香了。两没弄吃啊。我剥了，你怎么吃吧？跟我说这能。